女排正在澳门备战女排国家联赛第二周的分站赛。第一周的比赛，中国女排表现非常不错，取得了3胜1负的成绩，达到了外界的预期，也让球迷对于第二周的表现有了更高的期待。因为按照原计划，朱婷第二周的国家联赛会正式回归。此前，朱婷抵达北京开始进行恢复训练，大家也都期盼着朱婷可以回归中国女排会合，帮助国家队打出更强大的战斗力。其实按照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距离这下一周的澳门站女排国家联赛开打还有10天左右，朱婷也需要尽快回归球队与大部队完成会合，队友之间需要建立默契，需要重新适应融入球队，这些都需要一个过程，朱婷需要尽快回归。相信无论是蔡斌还是中国女排的队员们也都非常期盼着朱婷的回归，只要朱婷顺利回归，相信中国女排也可以在接下来的国家联赛打出更加令人期待的表现。当然朱婷的回归时间需要她个人做出决定，大家也都在等待着这个好消息的到来。就在大家的这份热切期盼之中，上午9点，根据中国女排权威媒体发布的消息显示，中国女排核心朱婷做出了重大决定，她即将正式启程奔赴澳门与球队会合。朱婷将会在澳门合练，并且报名参加接下来国家联赛澳门站的比赛。伴随着朱婷的回归，中国女排的战斗力也将会带来全面的升级。中国女排在澳门站的比赛阵容再生变，蔡斌也将会面临幸福的烦恼。按照第一周国家联赛的阵容来看，在主攻位置上处于球队边缘位置的张常宁很可能被朱婷取代，毕竟张常宁的身体状态和能力还达不到高水平比赛的标准。朱婷回归之后很可能要跻身主力阵容，朱婷和李盈莹是目前蔡斌的头号选择，再加上王云露比较稳定的替补和重点培养的吴梦洁，四位主攻组成了中国女排最强主攻线。而张常宁很可能无缘第二周国家联赛的大名单，对于蔡斌来说这是一种幸福的烦恼，但是也会在内部加速球队的内部竞争，有利于中国女排全队保持好更高昂的斗志和稳定的状态，提升了中国女排打硬仗的能力，争取在接下来的国家联赛的赛场上势如破竹，拿下一波连胜，争取早日锁定奥运会的门票，这也是所有中国女排球迷的殷切期盼。